然这种方法我只在单机里用过，服务器里谁还用这玩意儿？直接飞船开起来，除了机甲图纸之外，还给了一些成品的喷子和防爆服，这日子过得越来越有盼头了呢。すごい。在咱们老家的附近会刷新一些地恶，友好且礼貌的向他们打一声招呼，是每一位热心好邻居不可缺失的美德。用心做事，以诚待人，才能赢得他人的真诚相待。OK， 实际上是没到手。接下来有请最后一位，也是此次作战的核心成员——风神泰克风神翼龙。咱们只要将他冻住，再迅速的放上2个门框，就能将其困在其中，任由摆布。平台按97级解锁 ，OK， 打完收工。做一些金属材料改造一下风神。一只风神或许很弱，但是如果我将它和沙齿龙联合在一起呢？すごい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出发。先将它停在外面，待会坤坤召唤出来的时候是会刷新在外面的。如果是老粉的话，可能还记得我之前也是用这种方法打过坤坤的。不过当时风神驮的是男具，沙漠泰坦，直接来吧。哎，什么情况？OK， 咱们废话不多，BB 战歌起，给沙齿龙吹攻击这个目标的指令，它就会自己咬。打坤坤，一要注意它的兽群，这个会将你直接从龙身上薅下来。第二就是这个雷电，稍微的移动一下位置就行，基本上是不会被打到的。完了，问题不大，重新把沙齿龙丢回去。这个雷电啊，只要不是手残，基本都能躲过去。